奖最佳剪辑奖得奖的是柯梦荣咒。电影《咒》在金马舞台发光发热，拿下最佳音效、最佳剪辑2项大奖。谢谢我太太，对，就是如果没有她的话，就不会有这部电影。我想要先跟我妈妈说一声对不起，因为从开始拍片以来，我们常常因为这样没有办法照顾到家人。感谢生命中最重要的2个女人，考量成本，导演自己扛下剪辑工作。我是剪预告片入行的，所以拿到剪接非常的开心。什么话能跟老婆说？就我爱你，老婆我爱你。电影节奏仰赖剪辑技巧，出色的音效设计也获得金马奖肯定。幕后团队原来是由台、英、泰3国的音效人才组合而成。这是一次国际合作的音效设计，很荣幸啊，我能成为咒的一个团队的一份子。得奖的喜悦，心情藏不住，但代表电影角逐女主角和男配角奖的蔡宣燕、高英轩成了遗珠之一，2人倒是乐观看待。求生对，到现在拿了金钟奖最佳男主角，不怕未来有男主角。其实我真的蛮轻松的，而且像那时候公布最佳女主角是张姐的时候，我就哭了，感动，就是我感动的哭了。蔡宣燕化身小粉丝，分享自己有和日本演员黑木瞳拥抱，而且黑木瞳看过咒之后，还特别鼓励他，让蔡宣燕好惊喜。咒在这次金马奖共入围13项，最后拿下2座金马。柯梦荣充满感谢，也替剧组骄傲，毕竟咒在台湾影史创下的纪录无人能敌。华视新闻方一婷、李琪婷、林丽婷、刘俊南台北报道。